咳嗽常见症状为头痛、恶寒、鼻塞、流涕、咳声重浊、痰稀色白、舌苔薄白或气凝作咳。咳嗽时引发两胁疼痛、痰少口干、面红耳赤、心情烦躁、舌苔黄耳干。春秋季节多常见。我们推荐一个治疗咳嗽的食疗方案：大米、枸杞、核桃、吊瓜子各适量放在一起熬粥服用。想了解更多养生知识，敬请关注9轩小镇店。